这个一心不乱，最主要的是一心不乱。来，一心不乱呢，重点是在用了你的心，而且心完全是一的，属于一的。这个跟我们明天要传的这个《大方法王金刚》有关联啊，非常有关哦。其实到最后的得，会到一的这个境界里面去，到一的境界，不能够有恶心，不能够有恶心，也不能够有三心。啊，这个韩国就是三心。啊，一心就可以了，不恶心，不三心，而且还要不花心。啊，不花心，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一切其他的这些心都可以不顾，最重要就是你本身有信仰如来的心，信仰佛陀的心，你能够学习佛陀所教的佛法，你能够依照佛法的法传到达彼岸，从凡夫的身一直到了这个如来的果位，从凡夫位到如来的果位，这个过程呢，就叫大方法王金刚的修行法，从凡夫位到如来位，这是重点。但是你在修行的过程当中，其他的节节枝枝啊，都不重要。啊，比如我们谈到这个神通，神通不重要的，根本不重要。